大家早，阿弥陀佛。今天我想跟大家分享，持哪一种咒语，做哪一种心理的观想，是能够给予我们今生平安、喜乐、清净的本具佛性。当然，我们都知道，在大乘佛教经典里面的出处，不同的佛，或者是菩萨，或者是本尊，都有他们本心当中所持的咒语，也就是他们的真言。而观世音菩萨不只有6字大明咒，有11面观音的咒语，也有千手千眼无碍大悲心陀罗尼，也就是大悲观世音菩萨的根本咒大悲咒。有这么多的咒语，有这么多不同的佛或菩萨的咒语，到底我们应该何去何从？我们要选择哪一个咒语作为我们主要修行的重点呢？那很多人就会问我说，师父，我对大悲咒非常的相应，但是大悲咒好难哦，大悲咒非常的难，那么长，有84句，那怎么办呢？我觉得在不管是梵语，或者是藏语，或者是我们的汉语，都是因为佛陀的教法传到不同的地域、不同的文化特性，而有了不同的语言的翻译。它事实上跟本尊佛菩萨的心意是无二无别的，所以也就是说，我们不用去执着，我们一定要去诵持梵语，或者是藏语，或者是汉语的这个咒语。只要你觉得你跟哪一尊佛或菩萨，他的根本咒给你有非常强的感受，也就是说你有相应，这个咒语就是属于在今生的修行里面，在这个阶段是可以给你一些帮助的。因为在之前我已经解释了观世音菩萨最短的咒语，也就是他的根本心咒 Om Mani Padme Hum 6字真言观音心咒。而今天我会选择就是在观世音菩萨的咒语里面属于是长版的长轨的，也就是大悲心陀罗尼，也就是大悲咒，简称为大悲咒。我们都知道这个大悲咒呢，它总共包含了84句，南无汉那丹那多拉耶耶，从一开始一直到最后，总共分解为84句。当然我刚才所念的是汉语翻译的，也就是出自于大悲心陀罗尼经里面的这个大悲咒的咒语的发音。首先我们在持诵咒语，不管是阿弥陀佛、药师佛、不动佛，或者是观世音菩萨、文殊菩萨、莲花生大士，都是有不同的咒语。那大悲咒呢，它是在咒语当中算是长版的，除了楞严咒，那个大悲咒也是属于一个长版的咒语。在这个我们持诵咒语的时候，最重要的就是我们的信心。如果我们对佛菩萨的本愿与加持是极具100%的信心，那你就是得到佛菩萨100%的加持与感应。那如果你只有5%，那当然你所得到的加持也就是只有5%的力道。但是很多人在修行佛法很多年之后，他就跟我说了，师父，我已经持咒修行拜忏20-30年了，为什么我就是没有感应呢？为什么我就没有觉得我在净除业障，内心清安自在呢？我就会跟他们解释说，我们人是从无始以来而到了今生你所看到的相貌，比如你可能是一个男众，也有可能是一个女众，学佛的深浅也不同，
这是我们今生的人生经历。但是过去生呢的上上一生呢，我们都已经不记得了。就如同我们这无始以来，我们积欠了很多的债务，也就是我们讲的这无始以来我们所累积的恶业。这个恶业就如同是一个负债，我们无始以来就是背着这个负债来到了这一辈子。有些人他可能负债的是几十亿，有些人负债可能只有100万，有些人的负债可能是0，有些人甚至从过去生带过来是没有任何恶业的负债，只有善业的功德。所以我们都不知道我们今生之前我们做过了什么样的身语意的业行。当然我们在这一生的修行，你就会觉得好像使不上力，感觉怎么修都在原地踏步。那就是从这个道理告诉了我们，我们过去生中带来很多的负债而来到今生。所以呢，今生不管你怎么样的努力，好像都觉得使不上力。所以呢，我们在修行的过程当中，我们不要结果论，也就是说你不要去执着着当下你在修行，你在禅坐，或者你在持咒，你是否有感应，你是否内心有得到清安自在，这个都不是我们去追求的重点。而是我们每做一个修行，念经也可以，持咒也可以，禅修也可以，就是要把心安住在当下，平静的安住在当下，不思过去，不思未来，安住在当下。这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我们在修行的前行，也就是我们心里应该要怎么去做准备，怎么安住。这个准备就如同我们想要去在今生有所成就，我们就必须要有累积极大的福报、功德与资粮。而修行就是让我们能够减轻我们过去无始以来所造作的不善之业，也就是我们最简单来说就是负债吧。那我们要如何减轻这个恶业，减轻这个负债？那我们就是好好的努力当下今生的修行与努力，这样就好了。至于今生我们在修行上能不能有所成就，我们就不要有太多的妄想与妄念。这是一个修行者一开始最好要能够具备的一个内心的本质。就如同我们要去种花，一定要先把土壤准备好，我们才能开始去选我们想要种的花种，在合适的季节把花种下去，浇水、施肥、除草，最终有一个美好的果实。而这个就如同是我们修行，我们必须要把我们的心田，我们内心的这个修行的心态、心理状态要先准备好。准备好呢，就是要以发无量的大悲心，学习大悲观世音菩萨的这个大悲心，看到众生有苦的时候，我们要能感同身受，就算帮不了他们，我们要祝福他们离苦得乐。这个众生当然可以从我们身边最亲近的人开始，有可能你对父母有怨，也有可能你对你的丈夫或妻子不满意，这些负面的情绪、负面的能量，我们事实上在每一天都应该要把它抛在脑后，每一天都是重新的开始，就如同我们耕耘一亩新的田地一样。否则你每一天都是下不好的种子，嗔恨的、怨恨的、痛苦的，那当然你明天、后天、下个月、明年你得到的就是痛苦的果实。所以很多人都想要有美好的修行、安乐的一生，以及希求无尽未来生的真上果。最重要的就是我们每一当下的心念，我们所遇到的挫折，人家对我们不好的回谤、污蔑，都让它随风而过。
我们接受了这个不好的结果，我们不要再下不好的种子，也就是不愉悦的种子。当你有这样的心态的时候，你每一天都是耕耘快乐美好的种子。当然你每一天每一年每一个月来生来世一定都是承接美好平安快乐的果实。所以我们不需要在果相面去追求，我们就要在因地，在现在的这个当下的每一念心的这个因地里去耕耘就对了。好，这是一个我们在持咒需要准备的一个心态。如果我们持咒的时候带着怨恨心，带着烦恼心，带着不愉快的心行业力种子来持咒或者修行的时候，那在将来这个修行感善果的时候，你也同时会掺杂着有嗔恨、不愉快、苦恼的结果。因为你在种现在的善因的同时，你是种下了苦因的种子。所以这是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心态哈。我重要的事情说3遍，非常非常非常重要的心态，不是胡乱心在修，也不是杂乱心在修，也不是烦恼心在修，而是每一个修行的当下的那个念头，我们就是要放空它，全然的自我，全新的开始，就好像我们今天重生一样，好像一个小 baby 一样，刚出生来到这世界，什么东西都没有污染过我们的内心，用这样的心态来诵经，来持咒，来念佛号，就是正确的修行。好，那这是一个准备工作。当我们的心准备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干净的心田，我们讲的心业心行，就是我们的心的一个动作。虽然心看起来是没有实体的动作，但是心的刹那之间，它是在起心动念的。你的起心动念是善的吗？是喜乐的吗？是宁静的吗？还是你的起心动念是充满了贪念、嗔念与痴念？我们这个心地心田是非常重要的修行的准备前行。当我们有这样的一个心态准备好了，我今天是一个重新的自己，我就是一个 newborn baby， 我就是一个刚出生的小婴孩，我对这个世界，对我的人生充满着期待，正面的，没有一丝一毫的虚伪烦恼。用这样的心开始来做每一天的修行，你就是种下下一刻、下一秒、下一分、明天、下个月、明年、来生喜乐的种子。所以我们现在要尽量来这样的练习，好吗？好，那我希望大家要能够随时随地把它练习起来。当你练习起来以后，那你每念的一遍的大悲咒也好，六字大明咒也好，阿弥陀佛的圣号也好，它每一句的佛号，每一遍的咒语，它就是直接跟佛菩萨本尊的心意是相通的，是相结合的，是无二无别的。所以我们修行不要着重次数的多寡，我们要着重质量的深浅。我们一定要把新的准备的工作，把质量做得最好、最纯、最净、最善、最真、最美，以发广大利益六道有情的心，这个大悲心来做修行持咒，那你一定会得到诸佛菩萨的加持，你在修行上一定会产生极大的利益，而且你的修行也是会有感应的。持咒的前行就是用我们的心准备成像一个出生的 baby 小婴孩，无杂无染的去迎接每一个刹那的到来。而这个无杂无染的心能够升起广大利益众生的大悲心，
那就是跟观世音菩萨的本愿是相应的。而大悲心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的本质心绪，也就是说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成佛的基础，也就是他的体质吧，就是佛跟菩萨的体质，就是大悲心，就是菩提心，也有这个尝试发起这个为利益一切六道有情的众生，我们来修行，升起这个大悲心、菩提心的话，那你念一遍的阿弥陀佛、观世音菩萨，或者是咒语，不管任何的咒语，你的心绪是完全得到十方三世诸佛的加持的。因为你在修行的那当下，你是拥有诸佛菩萨菩提心的这个本质，所以这是我们要做练习，也要做观想的。那我希望在这个前行的部分对大家有所注意。所以修行一切的根本就是在你当下的这一念心，你这一念心是在相应你的凡夫心、你的嗔恼心、你的烦恼心、你的怨恨心，还是你在修行的这一念心，你升起清净心，你发起大悲心，你升起世俗菩提心，去相应诸佛菩萨的本怀。那当你有这样的一个本怀的动机的时候，你就是接轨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的加持的本怀，那你一定在这样的一个修行里面是得到加持的。那至于你有没有感受解决了你目前人生的困境，那就取决于你修行的量有没有办法累积到把过去无量劫来我们所带来的这些负债还清了吗？如果负债还清了，那你就会越修行，你的内心会升起更平淡、更清净、更自在、更无执着的一种心绪等流。好，那今天我就用这个修行的前行，如何正确的持咒也好，念经也好，来跟大家做分享。那记得如果有因缘的话，请你把我们的影片分享给你的朋友，让更多人也能来学习正法。如果您还没有订阅我们的频道，那也请订阅我们的频道，支持我们，肯定我们跟鼓励我们。那下一则的影片我继续会跟大家分享如何去了解这个大悲咒真实的意涵，即使你没有办法去背大悲咒。感恩大家，下回见，祝各位福慧双修，吉祥喜乐，阿弥陀佛。